什么是阴神？修士在跻身元婴境之后，便会开辟出人身小洞天，孕育出一尊与自身大道相合的元婴小人，这便是身外身的根本。元婴小人可因神出窍远游，离开身躯后可以看到自己的真身，真身对于出窍阴神所在所感也一清二楚。与阳神喜光明相反，阴神喜夜游。当然，这个夜游不是某个北岳正神的夜游，是正儿八经的夜间遨游。初次神游所到之地，可能会遇见某种不可求的机缘。阴神想要得到正道，有3种方式：一是凭借香火愿力，二是寄生于兵家的胆魄之中，三是如炼气士般修行。这条道路最为崎岖难行，但是一旦成事，不光魂魄稳固，就连实力也与真身无二。例如万年前就有一位人族的纯粹剑修，与妖族大战之后，真身崩碎，止于阴神。但是阴神修行合道之后，其实力也并没有下降太多，之后更是一人硬生生压制了整个妖族万年光阴。